加油干，好吃饭。你不要过来。又下雨了啊，朋友们，是不是离下白虎就快来了啊？那希望就的弟兄们给们互上来个家言。古话见不了。韭菜肉和虾米。啊。等下来帮我包个紫菜了。咱现在上超市的买两小菜，好，走。把店里关灯。哎，老板，就弄那个微辣的毛血旺，一下我给拿去啊。好嘞。来点白的。这好吃吧？好吃。行，要50块钱的。这个西瓜不弄嘞，拿西瓜。坐下来啊，来了饭菜一挂，看看西不吃啥菜。来了，老板。哎，来啊！怎么在？你来了？知道你来，我们到下位了。还有个木质的啊。我看大哥怎么做。他修的，是不是成效啊？是。念念。干是最好干的。说的是最好吃的了。行嘞。你不会包，真不会包。真不会，我会吃。我数不到，我洗了8天，一天洗8天。你就是元宝型的啊！我会酸。不玩这个脸别急了啊！啥别急啊！你有啥这还毛不割嘞？可别有了啊！不用我了。你看炸过来有。这什么鸡肉？就是透不透不的那这个点问，这小碗。这回炸这个肉不放酱油，真好嘞！加油干，好吃饭。我包了一个。厉害，这个你等你吃啊！叫你爸爸买个小筐子一丢起来吧，那不。就靠了吃的营养餐，不动啊！现在不大吃狗粮了，不愿吃，就愿吃排汤子、蘸馍馍加青菜啊。有球没？哪球没了啊？好看啊，不，好看。哪球没了啊？有。哎呦，吓我跳嘞！哦，有点久啊。哎，好，去干啥呀？放上去。行，好嘞，等着发你啊。哎，行嘞。好，拿了啊。好，来，这6块得了。这个。好数啊！哈哈哈。给我跳啊！你来。可以包。你多少钱吧？给单了。给单了。买烟了。往50块钱。这一费39，看多吧？不少。就帮我开个店吧，做饭还会专业的。吃饭的，我要开个店，吃饭的我不啥，我就吃啥吧。你开个店肯定有人喜欢吃。开啥店啊？早餐店。谁投资？你投资。你投资。OK。暂时退品，2、4、6、8、9，还有个西瓜啊。哎，咱一人先蒸好吧，再上去。必须。不要紧啊，来，这个。我不好，你放盐了吗？你就让消化肉食品不喝酒嘛。你看下了包子，俺开始啊。尝尝来，先吃排骨烟呀，喝这个油的呀。他炖了，他是炖了。他要烫的。咱是烤的对了，上头一没花。他吃饼够了。哦，你看，我还是吃了回归，我尝了熊猫子，炸的肉呗。咋烂了？咋了？看这个吧。来，要视频了啊，下雨了来，看了啊。我没有啊，我要啥贵吧？你个死变的！我吃好了，我手上给你。哎呦，我往哪里？是啊，太阳十全十美。
你看，反正好。你就口水提起来了。俺从那是双的人。不闯。有平安了。不动啊！挺丰盛的，有这手吃了吗？啊，好像你这一吃。不，烫手了。好嘞。要是我很卷我的。快上。就给你个吃，就给你个吃了。鲜鸟。哎呀，开始了。开始啊！大概吃饭看谁吃的快吧。你的饭。好了。那么大哎。先凉凉。凉哎呀，还行的。这咸还不能。不能扔地下。你吃吧。咸的今天还行的。还是凉的。可不啊？不能。香的是香的，皮是皮的。热凉。没料就不能了。哎呦，提崩来。香来说不是话来。是吧？这个会上热平。我上哪呢？上哪了找个院子媳妇。这个，我没我媳妇。不这样。你想有志向的，你别跟爸爸有志向的哈。真晓得。就因为我媳妇留着长长。留着这个过年还去问我媳妇呀。过年去啊？我也挣钱的嘛你，我也担心有自己的哦。我有钱，过年回来。回几万啊？600万。啊？来，阿当，你等等。等。啊？听到没有？喝了好几个了。我都酒越喝越有啊。来，你别看着我。来，我喝酒没得戏。吐了。再喝一杯哦，可猛喝了。别上火。真是完全真是这么事。他肯定关系啊。我觉得我吃了牙缝嘎子呀。你这些脸在我哪了？放不起的。哎，我吃了好多就出了汗。比方的啤酒啊，确实啊，不喝冰的喝不下去啊。对的，快吃。我可能怪虚不。不喝冰的压不大出来有点。来，快点。还剩着我的。先水瓶子看那样子。我这个吃了。你看人很油啊，热乎乎的。对的。我说你哪个衣裳你穿上了？你过来这个样玩意儿。有这个。你别看我。我不看，我入到了，我说。你这个还不看？咱有这个条件。没办法。另外好久不去了。他是多少年哦？辛苦了。我光摸挣钱真受不了的，受不了的。别空。姐妹齐心，500多斤。俺们说后来去了，哎呦，你还这后来去啊？这几条1000，这一群咋10个一群？1000群。来，他们开始，咱开始来。呀，你上我家来呀，吃不喝好，谢谢你啊。俺也喝好。谢谢啊。谢谢啊。是时候咱也喝不好。我时间喝也没完了，我搞定我得喝好啊。以后在直播间俺听明天看俺多。我吃的没有。最多的，直播吃哪个的？我直播都给你吃啥？我多吃点要给尝尝。喝的吧。我好吃，我好吃。来，两回来。来，弟兄们来，下面回头快乐就从这里开始。这个啤酒是我冰了1个月的。哎呦，真是火大了，还真是。不喝了。你看干嘛？俺喝了，真多。俺喝了。哎，你也注意不？哦。喝酒了吗？喝好了。喝好了。喝好了，喝醉了。好，慢点啊。快过来。喝。喝没啊？还顶着好。是啊。我这边顶着，把水划过来。而且喝了手上。然后，慢慢吃。